隔离就好。真的，今天这个妆容怎么看起来这么憔悴呢？我查过2次抗原，感谢汤姆哥的关注。我跟你说，我离这么远，我都看不清你们打的字。就有时候我真的是习惯性嘛，把眼睛凑到屏幕那儿。常德是哪里？我还是再熬一会儿。你是不是出去看了一圈？你这什么操作嘛？你这是？没有。我信你个鬼！你们这些糟老头子坏得很。长沙旁边，抗原了就做抗原呗，只要不被隔离就好。被隔离就活该呀！感谢 Maria。这个是玛利亚吗？谢谢 Maria 送来的抖音哦，谢谢小姐姐。没有天大的事儿，不要出门跑。感谢9527送来的灯牌哦。播到几点？我们都是播到天亮。早上5、6点、6、7点，谢谢啊！感谢大家的星星哦，谢谢你们的星星哦。白天睡觉吗？白天有事儿呀，白天睡到下午就要起来有事儿。我现在经常就是被你们说的我不笑，我现在就是下意识的，有时候感觉自己无表情了，没有任何喜事儿，我就要对着你们浅笑一下。怎么成？对对对，你是年轻帅小伙儿，我是招老头子。谢谢我南奥哥送来的大墨镜啊，优美是智慧的表现，真的吗？我今天妆怎么这么浓啊？我就是接了个睫毛而已啊，这个睫毛接得也太夸张了吧？妞儿笑一个，笑了笑了，隔一会儿就对屏幕就笑一下了就。你天天睫毛，我要补睫毛呀，就是你接一次睫毛，它有一次免费补的机会呀，不知道吗？韩寒搁哪儿呢？韩寒搁湖南，好久来成8月份呀。我又不是女人，就是你接睫毛，你接一次，就是10天之后你要去补一次。我这已经超过10天了，我再不去补的话，他就不给我补了，我钱不就白花了。湖南的湖南，湖南。中旬还是下旬？中旬。多少钱？我接这个200来块钱，200块钱。办卡的话就200块钱一次。谢谢，感谢我们南奥哥，谢我们南奥哥送来的环球旅行车车。
东江湖很漂亮。没有没有，我来这儿不是来欣赏美景的。感谢我南澳哥，谢我南澳哥送来的环球旅行车车。我今天这个头发显得人特别老气。东江湖不是郴州的吗？是啊，听人说是的。嗯哼，在广州没在广州，在广州疫情之前跑了。郴州的鱼粉好吃到爆，我吃了，真的好吃到爆，巨好吃，太对我胃口了，辣。我跟你说，湖南菜跟四川菜真的都是我的真爱，跑得真及时，必须的，必须跑得及时，不跑得及时我就凉凉，多点微笑。江西菜我没吃过，江西菜也辣，要不今天在这里绑两个啾啾看一下什么效果。大家帮大韩多多点点赞吧，好不好？不能吃辣，我跟你说，好多人以为我们北方人就不吃辣，其实真的，我认识的人没有一个不吃辣的，哈哈，别笑，做个高冷的女人，做个高冷的女人就没有飘飘了，没有飘飘就要去上班。大家没有点关注点点关注，没有入团入一下我的粉丝团好不好，我们一人来一颗小心心，让大韩的这个下播数据好看一点好不好，爱你们，送你们一个假假的微笑，送你们一个超假的微笑。我真的昨天洗了头，我头发真的得一天一洗，你们看我今天的这个头发是不是像好几天没有洗头一样，但其实真的是昨天洗的，头发天天洗又不好。我发现你很有格调，怎么不怎么搭理大哥？我一视同仁，一视同仁都一样。油性发质，对。都一样，都一样，都是我的好大哥，大家都是我的大哥。我跟你们说，而且我的直播间，我这么跟你们说吧，我给我能刷票的，刷大票的，几乎没有很高等级的号。我告诉你们，我直播间是个什么样的情况，都是那种等级很低的，等级低，但是呢，就奇迹，真的就希望出奇迹，大力出奇迹。所以有时候跟等级高不高没有关系，这个我直播间等级高不高，等级越高的他越不会搭理我这种。而且等级高的人家都有自己的主播的，我上杆子舔着有毛用啊。支持过你的大哥问个好是应该的，我没有看到你进来呀，我没有看到呀。主播很像一个明星朋友，谢谢阿苏的关注，需要小弟吗？不，你我跪着给你们播吧，要不我跪着播，哈哈，别笑了，赶紧消费一点，别说要多做，哥我错了，我给你跪着播，比如我现在就上个十票，感谢我大哥上来的十个，上来的十票，太帅太帅了，太有钱了吧。哎，你就上十票，你就不能把这个花花点亮一下吗？我的妈呀，你就不能上十个吗？以梦为马，你还说你不是出去看别人了？主播现实做什么的？我现实捡瓶子，勉强扶一下口。高冷又幽默，我真没有高冷呀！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欢迎三溪鱼啊！我真不知道为什么你们老是说我高冷，我就是长得这个样子，看起来好像 bitch face。但其实呢，我是真的是一个超级大逗逼。我要打 PK 的，你们要跑赶紧跑。